觉得呀，都是编。郭波同学明显就不如女段子手赵美丽女士啊！来，这个我们听听赵美丽怎么编。一个女生没谈恋爱，身边的朋友有谈了的，也有没谈的，那这很正常。但如果身边的朋友都谈恋爱了，就你一个单身，那你自己可要反思反思啦。很有可能是你自己的美色吸引了好多异性，然后他们为了接近你，就和你身边朋友谈恋爱啦。美丽，我要向你学习。虽然我也是单身，但我没你这么自信。你是不是想太多了？你是不是想太多了？可以，赵美丽女士编的这个故事啊，不对，应该是这个理论啊，很棒。但是因为少了一点细节的缘故呢，我只能给你打90分，加上他那10分厚的脸皮，总分也有100分了。好了，今天的编故事大赛第1名就暂定是你了，赵美丽。节目播出之后，请与我们节目组取得联系，你可以获得高考满100减80分的特别优惠，逾期不候哦。脸皮厚的人很多哈，接下来看一看脸皮薄的人啊，来，胖虎，说出你的故事。上课时打呼噜被老师批评了，老师说：“这位打呼噜的同学，请你醒醒，你走错班级了，好丢脸。”知道去上课还是不错的。哈哈哈哈！尴尬他妈给尴尬开门，尴尬到家了。尴尬他妈夸尴尬，好尴尬。胖虎这孩子人如其名，胖胖的，马马虎虎的。你看，这又出去丢人现眼了。哎，也不知道这样的小伙子以后出去怎么找到女朋友啊？不过现在还轮不到这个胖虎啊，着急。这我朋友非常棒，他也是个单身，真的。皇上不急，皇太后急，他妈可没少为他的终身大事操心呐。我妈老想给我介绍对象，遇到人就说我儿子可乖了，在家不哭又不闹的。我今年26岁，智力正常。哈哈哈哈！看把你妈急的都说胡话了。